小海，好久不见嘞！啊，老板，钟家来，让他自己跟你说吧。其实，当年那件事，爸，你怎么了？爸，什么事啊？爸，一定是你的菜有问题。 起来吧，老公，还好。所以叶江是你兑换的，啊？对不起，老板。所以叶江是你兑换的，啊？对不起，老板，是我害了你，害了箱子做，一句对不起就算了。老先生走了，所以这件事情跟我无关了，对吗？整件事他才是罪魁祸首，要不是我找人去打听。 这家伙还打算瞒天过海一辈子。你跳了命就没有了。我打算是让顾客拉拉肚子，没想到闹出人命的。我有想过要自首，可是我害怕，当时家里有老妈、老婆、女儿还小，只有你老婆，只有你女儿。老板，对不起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你打死我吧。因为你呀、啊，我什么都完了。你给我走，走啊！我不想见了，走。